走喽走喽，他还在查那个字怎么读，喊你多读点书嘛，你要可以养猪。今天带着小助理来五月广场去吃一家烧鸟，388一位，不是朋友带路了吗？根本找不着，我就没来过，因为我没有朋友。来就是这儿了，考验大家文化水平的时候到了。这个门头好小，这往旁边一过，不像是吃饭的地方啊，非请勿入，入不接待，素质低下者。我俩都穿着拖鞋，一辈子就这双鞋了，对不对劲啊？好，整个店是这种比较清爽的黑色系装修，都是这种板签的。他们这一天只接待15位顾客。桌子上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菜单，这是咱们今天的一个部分菜品：手语粥、鸡颈肉、鸡蚝肉、红标鸡嫩腿肉、葱煎鸡腿肉。你们那个鸡是不是特别屌啊？还是比较屌的。叫什么名字啊？法国的一个红标鸡。法国的红标鸡，这是它的鸡胗、身份证，什么鸡胗，屌就是屌在这些地方。这是餐前吃的开胃菜，红标鸡汤，盖了个小枫叶，哦哟。好喝，里面还有小蘑菇，是蘑菇拉丝啊。这个开胃的前菜，下面是一个日本冲绳产的海发菜，然后下面是一个荞麦面，白色这个是一个山药泥，给它搅一下一起吃。有点像比较日式的冷面，口感是那种酸酸的。哇，这还挺好吃的。这是他们烤串的炭，叫冀州备长炭，是不是很牛啊？这个炭。炭里面的老牌子。这个它敲打起来会有铁的声音，温度可以达到1000度左右。1000度。嗯，对。山葵鸡胸肉，上面抹了点山葵酱。蘸一下那个辣椒酱。它这口感是脆的，有点像在吃鱿鱼，它没有刷什么腌料在上面，吃起来也比较清爽。这就是红标鸡腿肉，刷了点什么小酱在上面，配点子酱。哎，这些高档的东西我也捧不出来，感觉好吃啊。日本冰库的生蚝刺身，下面佐了一点自己做的柚子土豆，给了一点海胆和芹子，直接一口嗦。好鲜甜啊！它这上菜也是一道一道的，上的还比较快。它这有个鸡的部位图，你可以对照哪个是哪个部位。他们是2个师傅在配合着烤烧鸟，另外一个师傅在这做手工，看人家的刀工，切那么细，这整家辣椒面吃。这有点像京葱肉串，它这个中间还有个大葱，夹着吃就很香，这也好吃啊。盐烤的鸡心，好脆啊！它这鸡心都没有什么其他的怪味，只有香味。红标鸡肉刺身。哦，是这样子，把这个紫苏花的花朵给它捂下来，卷起，酱油浇给，哇，整复杂掉了嘛。哇，这肉好糯啊，就像在吃三文鱼，好 beautiful 啊 ，amazing。这是熟成的鸡凤尾，就鸡美丽了嘛。嗯，对。油汪汪掉呢。这里面的油脂太丰富了，一口下去，这个鸡油香一下在你嘴里面绽放出来，好香。2串鸡屁股整下个料，搞个这续航。这小菜做的也好好吃啊，每个菜做的都很精致。鸡蚝肉，鸡腿上面最嫩的那坨，因为它的外形酷似生蚝，所以叫它鸡蚝肉。小助理吃饱了，活动一下腮帮子，双管齐下。还有菜啊，还有鸽子。为什么要叫它提灯？是因为它提着像个灯，是这个意思吧？后面是鸡肉，前面是鸡肝，这是小黄蛋，小蛋黄。哦，差点喷你们脸上，鲜嫩脆。这些鸡都是红标鸡是吧？嗯，对。鸡中贵族，我都干饱掉了。它这烧鸟做的真的好吃，你们可以根据你们自己喜欢的口味，让主厨来调整菜的一个口味，就咸淡酸甜都可以调整。搞出来那么多了，我的天，真吃不完。今天最普通的一道菜，这串都是你们自己穿的是吧？啊，对。穿串也是很考验师傅的一个耐心的。今天的甜品一个用山西做的蜜瓜。吃这些随时都会喷出去，汁水太丰富了，我就喜欢水多的水果。然后今天吃下来，我觉得他们家性价比真的很高，鸡的各个部位很全，师傅上每道菜都会给你们介绍一下，专业知识很强。这里倒是很适合约会的，如果你们没有吃过烧鸟，或者是喜欢吃烧鸟的朋友，可以选择他们家。